海鲜全家福，看看都有啥。整只都有。还有老婆酱，看下这个。猫眼窝，哇塞！这拿着手上热乎的，真带劲。把内脏要去掉。海鲜口感都是筋道的很。这虾还带籽儿呢。牛皮子螺，哎呦我的天！龙虾尾，丁卵。吸不出来。哎，看那个大米的，用力抠。